天王周杰伦、周董与昆凌日前飞往意大利佛罗伦斯度假，庆祝结婚4周年纪念日外，18日也刚好是周杰伦的40岁生日。不少粉丝发挥追星精神，在周董拍照过的河岸摆出与周董同款姿势拍照，却没想到周杰伦本人就在楼上目睹这一切外，还拍照发文打趣粉丝，让网友调侃：40岁了还这么俏皮。周杰伦与昆凌抵达佛罗伦斯后，迫不及待打卡，在 Instagram 晒出一张靠在佛罗伦斯河岸的帅照。看他戴着墨镜，单手酷帅比 YA， 身后就是漂亮美景。不少粉丝立刻前往当地，就想拍出偶像同款帅照。殊不知这一切全被周杰伦看在眼里。我的粉丝试着学我的姿势，在同个地方拍照，但他们不知道我就在楼上。周董在楼上连续偷拍多名粉丝模仿他拍照的模样，将粉丝的跟风行为 PO 在 IG 限时动态上，有些炫耀，也有些打趣粉丝，似乎觉得自己引领的风潮相当不错。而另类同框粉丝让不少网友直呼羡慕外，也有不少粉丝笑称周董超幼稚，拿出年纪问题取笑周董，留言这不是40岁，是4岁吧，越来越调皮了，40岁了麻烦成熟点，小公举还是那么可爱。